人无贪念，必有愧躁；满心期待，必有所失。所谓望可望之事，待可待之人，就是要学会一切向内求，万事朝前看，翻自己的山，渡自己的河，过自己的关。人生嘛，既是一场灵魂的修炼，也是一场红尘的盛宴。在俗世中保持清醒，在独行中升华灵魂，生一颗欢喜之心，慢度烟火日常。